徒沿路趴跪在地，等着钻教底，期盼能获得妈祖加持。云林广福宫妈祖驻驾国道西罗服务区，因为原本规划的南巡绕境受到疫情搅局，决定暂缓行程。妈祖在这边驻驾，那我们路过这边，特地过来这边，祈求国泰平安，然后让这次的疫情赶快过去。服务区临时搭起庙棚供奉妈祖神像，民众纷纷祈福参拜。眼尖民众发现上头竟然有国道警徽标志，实在罕见，还蛮特别的，第一次看到这种没有编号的，真的很少。刚好到那边的时候，他们就发现，怎么会有一个没有警徽的？那就当下就问了妈祖。其实西罗广福宫的妈祖又有国道骂之称，已经连续7年绕境国道，保佑大家行车平安。今年为了疫情，提早到2月23号启程，往北抵达国道中立服务区。妈祖更罕见指示要试乘红斑马警车。远景恭敬地将妈祖请上副驾驶座，并系上安全带，由国道警察开道护送，亲临警办公厅卫冕。这也是妈祖暌违2年之后，再度乘坐红斑马神器绕境，甚至于坐了因的交通车哈，还是有跋杯的啦。妈祖支持啦。北巡结束后，原本预计3月1号要往南走到台南关庙，但因为疫情，途中临时喊卡驻驾西罗服务区，得再请示起驾的时间，会停留多久还是未知数。记者廖文斌、陈思源、蔡敦莹、云林报道。